这架没有头的飞机啊，是40年代美国设计的 XP-79B 战斗机。相传它的作战方式呢，是用自己的机翼直接去撞击和切割敌方轰炸机。奇葩飞机第3弹，我们来看看美国人的飞机能有多奇葩。二战期间呢，随着座舱增压技术和发动机技术的发展，轰炸机越飞越高了，所以说战斗机也必须得未雨绸缪，往高飞。想必大家都知道，二战期间德国人曾经搞过一架火箭动力的战斗机梅163，又高又快啊。而同样的战场环境非常容易催生出同样的设计需求，所以美国这边也想要类似的东西。约翰诺斯罗普啊，就是咱们近几期经常提到的这个老爷子啊，他就拿出了个方案。原来说了嘛，这个老爷子啊，他是个飞翼狂人，那这个方案自然也就是飞翼布局了。这个方案最奇葩的地方在于什么呢？在于飞行员必须趴在座舱里面开飞机。诺斯罗普认为啊，第一，趴着开飞机可以配合机翼本身的这个外形；第二呢，趴着开飞机，飞行员抵抗过载的能力就更强了。但是他忘了一件事啊，这样的设计损失了几乎全部的后向视野啊。这个方案一开始呢叫做 XP-79，想用火箭发动机作为动力来源，就跟德国的那个梅163一样嘛。火箭发动机巨大的推力会让它迅速升到100米高空，然后对轰炸机致命一击。而攻击的方式啊，相传居然是撞击。XP-79全身都采用了大量的镁合金焊接而成啊，机翼前缘蒙皮非常的厚，还用钢进行了加固。从这方面来看，这种想法好像是蛮有道理的。但事实上呢，镁合金的强度它是不如铝合金的啊，所以说也有可能是为了弥补镁合金材料上的缺陷，才把蒙皮做厚的。啊，因为这架飞机最后它是不了了之了，而且官方的设计文件里面似乎也没有提及它到底有没有撞飞机的意图啊。有人说诺斯罗普老爷子曾经讲过这个话啊，但是老爷子人家已经走了几十年了，死无对证啊，所以说谁知道呢，是吧？后来啊，因为火箭发动机的性能不行啊，续航时间实在是太短了 ，XP-79呢就换了动力方案，加装了2台涡轮喷气式发动机，变成了 XP-79B。啊，事实上啊，无论是这个 XP-79还是 XP-79B， 都不是真正意义上的这个飞翼布局，因为啊，你看他们都加装了垂直尾翼，但显然啊，他们没有打算把这个垂直尾翼一直装上去，因为垂直尾翼上并没有安装方向舵啊，他们打算只要把这个稳定性问题解决了之后，就把它锯掉，是吧？那么对方向的控制怎么来控制呢？依然采用的是诺斯罗普发明的那个开裂式的这个副翼啊，就阻力的这个方向舵吧。这里啊还有一个非常巧妙的设计啊，大家仔细去看它的这个翼尖处啊，是不是有一个洞洞啊？飞行过程当中呢，风就会吹进这个洞洞，然后洞洞里面呢有一个阀门，当我把这个阀门打开的时候啊，兜进洞洞里面的空气就会像吹一个风箱一样啊，把上下两半副翼就给打开了。阀门关上的时候呢，副翼自己就合起来了。这样一来啊，只要一点点的力去控制阀门的开合，就可以实现方向的控制了，不需要额外的液压系统啊。然而啊，当 XP-79B 准备试飞的时候，二战已经结束了啊。1945年9月的时候 ，XP-79B 才进行了首飞。一开始呢，飞行非常顺利啊，整整15分钟，试飞员都在驾驶飞机进行各种转弯启动。结果啊，15分钟刚过，这个飞机就开始慢慢滚转，随后进入了螺旋，然后就坠毁了，试飞员也献出了生命。后来发现啊，它是飞机上的一个电动配平机构，它出了问题，它是完全可以去解决的。但是这个时候呢，二战也结束了，不需要这么极端的战斗机了，于是呢，就没有然后了。XP-79B 的首飞也就变成了它最后一次飞行。那么这架飞机啊，作为诺斯罗普飞翼布局尝试当中的一种，虽然最后没有成功啊，但是为飞翼布局积累了经验啊，也可以这么说 ，B-2隐形轰炸机的出现多少也有这架飞机的功劳啊。很多人他喜欢给 B-2找德国爹，是吧？原因是什么呢？就是二战结束的时候嘛，美国从德国的工厂中缴获了一架这个飞机，就是霍顿229啊。这个飞机确实是很好看啊，好像是一个黑科技一样。那美国把这架飞机拿回了美国，于是后来就有了 B-2啊。这个逻辑感觉上好像容易接受，但是呢，但凡稍微研究一下航空史，就会发现，人家诺斯罗普老爷子啊，1940年就造出了第一架飞翼飞机 N1M。1941年又造出了飞翼的这个 N9M 啊，当时造的那架 N9M 直到2019年的时候都还能上天呢。1943年又造出了飞翼轰炸机 YB35啊，1947年又在 YB35的基础上造出了喷气式飞翼轰炸机 YB49，所以呢，说它是飞翼之父实至名归。而霍顿的这个霍顿229，1944年它才首飞，拢共就跌跌撞撞试飞了2次，这个性能非常差。本来是这个美国当个宝贝似的拿回国研究了一番，结果发现这货除了长得帅之外一无是处啊！如果大家还是不信的话，那还有一段历史你得研究一下，那就是战后啊，这霍顿229的设计师，也就是那个霍顿兄弟，
还去诺斯罗普公司应过聘呢。本来这诺斯罗普都拆了一条华子，打算这个招贤纳士呢，结果跟这俩人一聊，嗨，要知识没知识，要技术没技术，啥也不是啊，就没让俩人入职。大家想，我要想要吃一道好菜的话，我是上饭店把厨子直接请回家来得快，还是得把菜拿回来自己研究来得快呢？所以呢，你们非说霍顿229是 B2的爹，这诺斯罗普呢气得简直帽子都绿了，是吧？不要随便找爹啊，各论各的，是吧？OK， 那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了。我是狗剩，带给你任何有趣的航空业知识，点赞加关注就可以下课了。